一场最牛的战争，怎样改写国破家亡的命运？一群温顺的象兵，如何让战场形势捉摸不定？苏军的狗为何成了德军坦克的克星？日军东施效颦，留下怎样的千古笑柄？解读战争中哪些动物可以冲锋陷阵，讲述战场上人与动物的亲情和反省。敬请关注徐燕、萨苏、卢勇，本期为您讲述特殊的兵，战争中的动物三。人类对于动物的态度啊，可以分为两种，一种是把动物当作自己的朋友，那么表现在动物与战争上呢，就是把动物当作自己的战友，比如说和战马一起冲锋陷阵，一起承受战火的洗礼，一起享受胜利的荣耀。还有一种呢，就是把动物当工具，物为我用，所以这里面就没有感情了。表现在动物与战争上呢，就是把动物当作冲锋陷阵的工具。这种呢，在战争史上也不少见。那也就是说呢，把动物当作一种活的武器，但是先是活的武器，它就跟那个机械制造的武器有所区别。活的武器呢，它有智商，所以呢，当它去冲锋陷阵的时候，有的时候可能会做出一些正确的判断，帮助我们打赢战斗。但是有的时候呢，就因为它是活的，所以它有活思想，这下子就麻烦了。有的时候它会做出错误的判断，反而呢导致战斗不能够按照我们的预期前去进行。所以使用动物作为武器，有成功的经验，也有失败的教训。人类在作战中间运用动物啊，最成功的工具其实就是马匹，所以说古代军队的代称就是人马。但是对其他动物呢，人类也利用过，但是呢，有的时候成功，有的时候不成功，就在于所利用的这些动物，例如大象、牛、狗，它有人类能够驾驭里面，但有的时候呢，它又驾驭不了，所以说呢。成功的范例有，但是失败的教训也不少。比如说牛在使用之中吧，徐燕老师曾经讲过，牛呢最初也是被作为运输工具的，比如像古埃及也用牛来拉车，甚至呢我们发现牛呢在战场上还有人骑牛作战。当然这个现在听起来比较奇怪，怎么会骑着牛去打仗？我们看到《三国演义》里面呢有描述，南蛮王孟获骑赤毛牛啊出来，这肯定不对劲儿，在当时那个环境下，他恐怕也找不到赤毛牛。那么这个历史上真的有人骑牛打仗吗？我们遍查史书啊，最后还真发现有人真的骑着牛去作战的，把牛当作坐骑啊，当作战马一样，那叫做战牛。那这个骑战牛的居然还是位名人，就是在《汉书》之中有记载，汉光武帝刘秀在起兵打王莽的时候，刚刚起兵跟着他哥哥刘演一起起兵的时候呢，由于部队缺乏马匹，所以呢向前面进军的时候，他是骑了一头牛参加战斗的，在战斗中呢镇斩了王莽的一个军官，抢了他的战马，刘秀才有马骑。所以这大概是古今中外唯一的骑牛打仗的皇帝啊，这是个个例了啊。你至于像《封神演义》里面说的黄飞虎骑的五色神牛，那是神话传说了，更多的是呢是把牛作为运输工具来使用。人类所使用的牛其实呢是由早期人类捕获野牛，然后在家里驯养，逐步呢变成能够运输能够耕田所使用的一种工具。而且牛啊，它所需要的饲料比较省，另外呢好养活。人们形容嘛，就是吃的是草，挤出来是奶和血，那就是指的是牛嘛。但是牛一个特点什么呢？它虽然劲儿大，但是来讲它行进的速度很慢，性子慢。另外呢，牛在不同的地方呢它有不同的品种，就是在北方它黄牛还好一点，南方水牛很凶悍，另外它喜欢水，到了旱地它又不行，因此呢，这个不同的期间呢，运用牛，它有不同的用法。在古埃及的时候，牛普遍用来作战运输；中国古代的时候使用牛运输的情况也很多，因为牛力气大，不强调速度的时候。牛车运输是很多，它拖载的货比较多。牛实际上在作战之中啊，真正把它作为武器来使用，恐怕是问题很大。关于牛呢，有这么一个成语叫做对牛弹琴，也就是说呢，你给牛下命令，它不会像马那么顺利地去执行，智商比较低。所以怎样驱使它能够上阵打仗，
就是一个艺术性的问题了。古代将牛投入战争的经典战例是田单的火牛阵。故事发生在公元前279年，史称田单复国之战。当年燕国联合诸侯讨伐齐国，联军势如破竹，连下齐国70多座城池，最后只剩下莒城和即墨两座孤城。不料这两座孤城却是金城汤池，联军数年久攻不下。即墨城守将战死后，田单临危受命，被众人推为首领，坚守即墨。公元前279年，燕昭王死后，燕惠王即位，田单使出贿赂、反间等连环妙计，使燕惠王临阵换将，因而有了战争史上动物与战争的传奇——田单火牛阵。田单能够使用火牛阵呢，它有一个物质条件。为什么他用牛作为冲锋陷阵的武器呢？就在于当时乐毅破齐的时候，称之为嘛东下齐城72。齐国当时可以说是72座主要城池都被攻破了，但是呢，被攻破的时候很多人逃难，最后只剩下2座城了，就是莒城和即墨，集中了好多万逃难的老百姓。当时老百姓逃难的时候最值钱什么东西啊？耕牛嘛，耕牛，很多人逃着拉着耕牛跑到那个地方。所以说田单实行火牛阵他有条件了，但是这个时候也是孤注一掷了。他当时也没有办法了，因为再这么守下去，城迟早有被攻破的一天，但你必须得以攻为守嘛。他还把这个牛进行了改造，那么改造以后才能把这个一头耕牛啊变成一头战牛。那么这个是怎么改造的呢？如果从用兵的角度来说，首先我们要提高它的攻击力，那就是刚才说呢，在牛角上面绑上尖刀，纵向的尖刀和横向的尖刀，这样它就有杀伤力了。因为牛角顶人不见得能顶得死，但是加上刀的话，那这个就很厉害了。同时呢，还给他加了一些东西，在他后背上呢，身上呢，披上五色的毯子，是应该是捆上的五色的毯子，不然披上的风一吹就没有了。他为什么披上呢？据说是这样的，就是披上这五色毯子之后，再加上牛的这个形象很可怕，再点上火，突然冲向敌阵的时候呢，敌军会感到恐惧，说就这是什么神兽啊？尤其夜间冲出去啊，他就看不出这是头牛了，看不出根本不像头牛。你看头上明晃晃的尖刀，后面的火焰飞腾。身上呢五彩斑斓，他就认为这可能是神兽。可是我们后来仔细思索呢，因为我们是讲武堂嘛，我们要讲一讲从军事角度他是怎么考虑的。恐怕还不仅仅如此，他配上毯子，如果再能浇上水的话，那就是抗日战争中我们用的土坦克呀，防护力增强了，这样就防护力增强了。就敌人射的箭，只要不是正射到牛眼睛上，射到牛皮上本身就不太容易进，牛皮比较硬，再加上这种毯子的话，估计箭也射不进去。哎，而且您说的呀，我觉得这个推测非常有道理。如果浇上水的话呢，尾巴上着火以后啊，牛还能多坚持一段时间。那这尾巴上呢，它也不是说只是给你点个火，因为点个火一会儿火灭了，这牛就不害怕了。它这个说实话是这个，我觉得是非常损的一个招儿。它是把浸了油的那个麻，一捆麻捆在牛的尾巴上，然后点着。那么牛肯定就想了，我后面着火了，我要朝前跑。问题这个火怎么老是不熄灭呢？因为它这个整个是一个燃烧的一个燃烧棒。牛啊，它是动物里面是以心格温顺而组成的，可是我们还有个词叫牛脾气，就它一旦急了以后啊，那整个爆发力，它那种怪脾气爆发出来，杀伤力是非常大的。尤其是牛呢，它本身它的体格比马还要大，那么当冲向敌阵的时候，您看那个莒城还有即墨周围的地形，也看出来很适合使用这种武器。它是丘陵地带，它既不是那个大平原啊，也不是纯粹的山区。那纯粹的山区，这牛可能跑不起来。那么如果要是说大平原的话呢，可能一冲，敌人往四面八方一逃，也就逃掉了。那么它现在这个正好中间有个宽度，可以让这个牛呢摆开一个冲击的这个冲击的一个锋面。但是同时呢，它又比较有两边有山，它没有办法很快的上山。那这样的话呢，就是挤在这个道路上面被牛冲撞。没有你又没有比牛更大的这样的武器可以挡它，就好像我们现在步兵面对坦克的时候这种感觉。那么显然牛冲锋起来会很厉害，关键它这个呢还有点就像我们后来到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使用坦克的战术，就前面是坦克在冲锋，后面还有步兵跟随。那么是前面是带着这个重刀的这个大牛在前面冲，这坦克
那么后面呢，它是五千骑军，这是全部的力量，拿着盾牌、大刀、大斧，脸上画成五彩斑斓，就画成那个脸谱。那么这个冲阵的时候呢，也同样是给对方造成心理的恐惧，因为当年的闪击战，当年的闪击战。另外，这还化妆成这个样子，突然出现到对方不知道你是人还是鬼。那这样的话呢，在夜暗之中造成的效果会更好。田丹的火牛阵在战争史上占有重要的一席之地，它是运用动物冲锋陷阵，从而实现以少胜多、以弱胜强的典型战例。其实火牛阵之前，田丹用反间计让燕国临阵换将，用神仙相助的办法鼓舞守城军民士气，消磨敌人意志，用苦肉计激励军民同仇敌忾，用示弱的方法麻痹敌军，用诈降的计策创造最佳战绩，最后采取突然袭击大败燕军，乘胜收复齐国的失地。田丹的成功是一系列计策的完美实施，火牛阵秘诀是谋略的胜利，被誉为史上最牛的一场战争。随着后来战争形态的不断发展，在后来在使用火牛阵啊，历史上也有成功的少。例如当时红军进攻江西中部的吉安城，吉安城虽然不算太坚固啊，但是当时红军没有重武器，因此呢，在进攻吉安城的时候啊，就发动当地赤卫队，也找了几百头水牛，也学习古代的这个火牛阵。当时敌我火力都不强，对方的机枪也不多，因为守这个吉安的是江西这个地方部队，省防这些省防军民团主力部队他都不在嘛。因此呢，红军攻吉安的时候，当时真还是拉上点牛，屁股后面也是拴上火油桶，拴上鞭炮，点燃之后发起冲击，然后红军部队跟着后面冲，这个火牛一冲之后啊，对方一看这个牛冲过来之后，噼噼啪啪直响，这个鞭炮直响，后面跟着部队感到很惊慌，就弃城而逃，这还真起到了作用。我们红军火牛阵呢，也有不顺的战例。不顺的战例呢，也是发生在1930年，大概是因为吉安用火牛阵用得比较顺手。那么攻打长沙的时候呢，当时红军部队也采用了火牛阵的阵法。当时长沙守军的兵力并不少，当时有6个师，有1个旅，总共兵力呢差不多有50000人。我们红军当时进攻的部队呢，就是1军团加3军团，大概是4万兵力。我们的士气比他高，所以在长沙城下应该是一个对峙的局面。我们希望通过火牛阵呢，来改变我们整个的战略对比。红军使用火牛阵攻长沙是第二次打长沙，当时啊，由立三路线呢所指导的这个中央领导人要求红军呢再打长沙，这次就是红军主力1军团、3军团集合起来一块攻长沙。当时这个长沙守敌机枪已经不少，白天冲击也是一点胜利的希望都没有，因此呢，当时找了1000多条水牛啊，也是学田丹的火牛阵，企图用夜间突击冲破敌人的防线。夜间虽然对方看不清楚，打得不太准，但是呢，毕竟有电网，说冲到电网前，这个火牛啊，大部分的都被电死了。少数能冲破去的，一般被敌人这个机枪或者是步枪打中死亡。也有一小部分牛呢，受惊吓以后啊，调转头来跑，导致我们红军战士有些这个被火牛自己误伤的。按当时参战者的回忆嘛，这次作战的结果就是第二天全军大吃牛肉。火牛阵尽管在长沙当时实施之中出现了失误，没能成功，但是呢，仍然不妨碍有些人尸骨不化，继续使用火牛阵。日军呢，在侵华战争之中啊，他不仅仅把牛曾经用过当火牛阵来用，而且也曾经呢，就是效仿他们古代的战争，把牛呢当作一种重要的运输工具来使用。在日本本岛上，在他们的战国时代，那个时候也是用牛作为运输工具的。因为在日本列岛上啊，古代是没有马的，后来引进马是为了军事需要。古代日本人他就是用牛来耕地，用牛来拉车。所以古代日本的战争中间呢，使用牛很多，它都是做运输工具。所以日本人对牛啊，有时候它有一种天然的依赖性。在以前研究日本战史的时候，有一次我打开一本战史的图书，突然发现里面有一张日本士兵画的当时的漫画，让我大吃一惊。是什么样的一个漫画呢？就是一头大牛啊，
正在勇敢地冲向池塘，然后周围几个日本士兵就像螳臂挡车一样四处拉的拉拽的拽，想把这个牛给挡住。我就想他们这是在忙些什么事情呢？当把这个整个故事读完，才发现原来是日军吃了牛的亏。日军效仿他们在日本列岛上面使用牛进行运输，在1938年，当时日军呢对我们的广州地区发动了一次进攻。108联队是日军的一支很精锐的部队，当时投入了作战。登陆之后呢，由于当时在登陆的时候已经遭到我们的阻击，也日军打得很激烈，他也很疲劳。那么想继续前进，上面要求你急令你一天之内赶到增城，他们呢马上就组织部队往前走。这个时候因为他已经很疲惫了，他们就想找一些代步工具，就发现这附近有很多中国的牛，就把这些牛都抓来，让他干嘛呢？就是把那些什么枪炮子弹呢等等这些辎重都放到牛背上，这样赶着牛走，他们认为可以轻装前进。问题是我们中国的牛和日本的不太一样，南方水牛，南方的水牛个子比他那个大很多，脾气比他那个暴躁很多，而且还有一个重大的问题，就是当他们一赶着牛往前走呢，走了一会儿这牛就热了，水牛热了呢，只要看到旁边有池塘啊，他就要进去泡水。那么这时候这些牛一起冲向池塘，所有的日军拉也拉不住，拽也拽不住，有的人就被这个牛一直拖到水塘里面，最后造成什么问题呢？就是上面驮的枪炮子弹全部进到水里去了。日军花了3天的时间重新整理弹药，晾晒物资，才能够重新开始作战。所以水牛帮我们挡了日军，挡了3天。利用动物来参战啊，最好的是你能够利用动物的天赋本能，让它发挥杀敌的作用。最惨的是呢，就动物被自己的另一种天赋本能所左右，不听你的命令。比如水牛，它天生喜欢水，所以你的其他命令、你的驾驭都不起作用了。那么历史上还有其他动物从军也基本上是遵循这个规律，要不就成功，要不就失败，没有在中间的。动物是战争的辅助手段，但并非所有的动物都适用于战争。有些动物由于得天独厚的天赋本能，注定会被人类利用，比如大象。大象是陆地上现存最大的哺乳动物，它虽然体态笨重，行动迟缓，而且性情温顺，但是当它出现在古代战场上时，却能对交战对方产生巨大的威慑作用，是名副其实的战场巨无霸。大象也是一种就是一直被我们所使用的战争动物，在外国的军队之中，比如说使用大象作战，这种情况我们可能见到过。那么在我们中国的历史上面，有没有使用大象来征战的呢？可能有人又要想到三国演义了。那三国演义里面有一个兀兔武大王，也是在南蛮和诸葛亮作战的时候骑白象，那个肯定是传说。可是我们现在就发现呢，中国古代曾经是以大象作为非常重要的作战部队的。这是在什么时候呢？在商朝。我们现在看到我们有一个省，河南省，它的简称叫豫，豫本身里面就有一个大象的象字，就表示这个地方是有大象的。而且呢，我们现在从古代的记载之中说到呢，商朝当时组成了大象骑兵，以大象骑兵军呢向这个东夷部队发动进攻，并且呢取得了很大的胜利。这件事情也被考古发现所证明。在河南我们现在发现了一个商代的墓葬，在这个墓葬里面就发现了一头随葬的大象，而且发现这个大象呢脖子上戴着铜铃，就是作战的时候用来指挥的这样的铜铃，说明他就是当年商代大象作战部队中的一员。《吕氏春秋》里面有记载，就是殷人伏象围虐东夷，就说明呢这个殷商时期商朝的人呢已经驯服了大象，把它作为作战的工具，然后去征服东夷。为什么象不如马不如牛记载的那么多？就至少在我国啊，因为象的生活呢它是有一定的地域的。你比如说现在象主要是一个是非洲象，一个是亚洲象。那么用象来参与战争主要可能跟牛有点差不多。第一呢，身高体壮，你看亚洲象的话高一点可以达到3米5左右，低一点呢也2米多，重好几吨。这么一个庞然大物如果冲锋的话，那在当年是不可想象的，起码是给对方造成精神上的极大震慑，而且挡无可挡，没法把它挡住。所以当时就印度地区流传一句谚语，说哪里有大象哪里就有胜利。还有一句话说，一头狂奔的象抵得过6000名士兵，可见战斗力是极其强悍的。但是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呢，印度使用战象也有它的局限性。
也就是说呢，它基本是在印度土邦之间交战的时候，士兵的素质比较差，这个时候战象可以发挥比较好的作用。当他碰到了更强悍、更加职业化的军队的时候呢，象军就暴露出它的不足。战象，尤其是重装甲战象，在战场上它的防御力、机动性和巨大的杀伤力。当象阵发起集团冲击时，会给对手造成极大的心理震撼。而没有经过专门训练的战马，一旦遭遇战象，往往就会受惊逃跑。但战象在受到创伤时也会发狂，一视同仁地引发战斗双方的伤亡，给双方带来巨大损失。在战史上，这种战况并不鲜见。据古希腊的这个史记记载，亚历山大远征，那是世界古代战争史上第一次距离最远的这个远征，从这个希腊半岛出发，横扫西亚，占领埃及，灭了这个古波斯帝国，然后直逼印度河流域，就是现在巴基斯坦那个地区。当时这个印度河流域不像现在这个巴基斯坦，现在看其实这个印度河流域很荒凉。那当时按照这个希腊人记载啊，当时是林木茂密，希腊武士们一接近这个丛林中间，突然钻出来一些庞大的这个怪物，因为希腊人从来没有见过大象。这个希腊武士们向他射箭，发现他那个皮厚射不进去。希腊的战马一看见大象之后吓坏了啊，他有天生的恐惧，哎，没见过这么大的同类，哎，没见过这么大的同类，有的扭头就往回跑。很多人看见怪物来了之后还敢于迎战，砍他的鼻子，用箭射他的眼睛，所以说还砍倒了一些大象。但是呢，这些大象狂怒起来之后，据当时记载嘛，有了大象这个拿鼻子卷起一个希腊士兵，把他往地上一摔，都快摔成两半了。因此，希腊武士伤亡也很大。应该说，亚历山大是一场惨胜。那么，这个惨胜的过程呢，我们也可以看到，最后他是怎么胜的，并不是大象的战斗力弱，最后他才战胜的，而是呢，大象呢，有的时候他不太听控制，因为大象太聪明了。他在战斗的时候，如果是战斗很顺利，大象会勇往直前。但是大象很滑头，这是我们在历次战役中发现的。他那个头脑是相当聪明的，你看现在大象可以学会吹口琴。那么他一旦看到战斗情况不对，他是很难有什么信仰或者什么教育，他就趋利避害，他就趋利避害，掉头就跑。掉头就跑的时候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他已经习惯于向自己的主人效忠了，所以掉头就跑的时候首先是干嘛呢？就是奔向自己主人的方向。而且呢，他还能区分，就是说谁是我的高级主人，谁是我的低级主人。因为在印度驯象的时候确实是这样，这个是王，是吧？最高的主人，你要服从他。那么第二位呢，可能是将军；第三位是，他都拥向这个最高级的将领。结果就会造成什么呢？就是他勇往直前，冲向了印度的军队，最后就造成了战象给希腊人造成了巨大的损失，但是给印度人造成了更大的损失。在这样的一场战争中，最后印度军队还实在吃不消了，自己的大象把自己踩死这么多人。那么最后呢，他的主帅也被俘了，就向亚历山大宣布了自己战败。但是亚历山大呢，可能也觉得这块土地上再打下去不太好打，如果到处都是这种动物的话，我这个仗就打不下去了，因此呢也就止步于此。这次远征呢给亚历山大这个印象非常的深，所以啊他就想建立自己的战象军团。可是呢，亚历山大终其一生都没有建立起自己的战象军团。为什么？因为他三年之后，公元前323年，他就去世了。当时据记载啊，亚历山大是被一只蚊子咬了之后得了疟疾，33岁就死了。很多人就说嘛，一只蚊子改变了世界历史。他当时训练象军，就准备呢跟随他在远征啊北非。所以说，印度的大象可以说从这个时候开始引进了这个西亚地区。亚历山大死了之后，但他的象军还存在。说他的部将为了争夺这个王位，就利用大象就开始互相混战起来了。希腊人把一些大象也带回到这个埃及和希腊的本土，因此啊，这个战象从这个时候开始引入了这个欧洲，也引入了北非，像迦太基这些商贸国家，他也买到了一些战象。所以那段时间呢，相关国家之间出现了一个非常奇怪的现象，就是战争变成了象牙对象牙的战争，大家都引进战象，无非就是你多几头，我少几头，这样呢。大家也慢慢地摸索出了对付大象的方法。你比如说呢，大象还是比较怕那个尖利的兵器来扎它，那么你可以用这个来对付它。
大象呢，实际上胆子还是比较小的，怕受惊吓。那么你可以用喧嚣的号角一吹，去惊吓它。还有呢，它毕竟还是动物嘛，所以呢，也有军队呢发明这种方式，就是说我先用轻骑兵去骚扰那个战象，然后引着它走，把战象挪开，我再对付你的本部。我们看到呢，就是由于战象当时的威力，以至于到现在各国的不管是国际象棋，还是说我们的中国象棋都会出现一个象这个字儿，表明它的重要性。而且确实在一些战役之中呢，战象曾经取得过非常辉煌的胜利，甚至决定了这个战争的当时的走向。比如说汉尼拔当时远征罗马的时候，汉尼拔当时呢是从新迦太基，也是从西班牙向罗马发动进攻的。罗马认为呢，他应该是从地中海用船只发动进攻，但当时迦太基海军已经不如他了，所以当时汉尼拔采用的战术就是从陆地发动进攻。但这有一个问题，当时有一条重要的地障，也就是阿尔卑斯山。那么他呢，就带着战象的部队翻越阿尔卑斯山。汉尼拔被称为啊这个现代战略之父，他率军翻越阿尔卑斯山，被称之为西方战争史上最艰难的一次行军。这次行军呢，他主要采取的方法是什么？一面前进，一面修路。当时羊肠小道，觉得这个大象通过是很困难的，而且天又下大雪。汉尼拔的4万多军队翻越阿尔卑斯山下山之后，剩下只有2万多人，战象只剩下37头，就靠着2万军队、37头大象，后来呢，纵横了意大利平原15年之久，就可见呢，这个当时的战象啊，真相当于军队中间的这个中坚力量。所以后来罗马人跟那个迦太基人谈判的时候啊，因为罗马人已经占领上风了，谈判的时候专门提出，以后不允许你们使用战象。所以有人开玩笑说，这是历史上第一个军备控制条约。而迦太基呢，在当时汉尼拔派出的这支战象部队啊，我们也注意到它的象的品种是从哪里来的了。他翻越阿尔卑斯山，并且经历了连续的激战之后，最后他的战象37头，36头都战死了，战死或者是在战争中发狂被自己人杀死。那么呢，最后只剩了一头，这头象呢还是个毒牙象。汉尼拔这时候也在翻越阿尔卑斯山的时候染病了，瞎了一只眼，所以就人家说的是独眼将军骑着毒牙象。那么这头大象的名字叫什么？叫叙利亚人。其实叫叙利亚人，他当然不是人了，但是说明他从哪里来的，他是从西亚的叙利亚过来的大象，也就是说从亚洲过来的象。这时候我们就要思考一个问题，非洲不是自己没有大象啊，非洲有非洲象，那么在战象之中有没有非洲象呢？我们确切地说没有，因为尽管说非洲象和亚洲象都属于大象，但是它们完全是两个不同的品种，就像是我们前面说到水牛和黄牛的区别就那么大。所以呢，当想试图驯服非洲的大象的时候，才发现这种动物极为狂暴，根本就不可能按照人的意志去作战。战象也不尽人意，更有其自身的弱点。早期没有甲胄保护的战象，用长矛就可以杀死。战象最致命的天性弱点是怕火。西方人在对付战象时，往往选择火攻或者用长矛刺杀，使得威风八面的战象变得几乎不堪一击。象兵啊，为什么就历史上后来就慢慢走向衰微了呢？成本高，它的成本呢，不仅仅是喂养的成本，比如说牛，喂牛肯定比较方便嘛。喂一头大象的话呢，最多的时候一天它要吃150公斤的饲料，这也罢了，一个国家可能也养得起，关键是时间成本不行。大象要孕育小象呢，要怀孕18个月，然后呢，你如果有幸从小就拿到它，慢慢抚养它，要训练到它能上战场听你的指挥，需要10年时间，这个时间成本等不起啊。你古代那个政权更迭那么快，一个统治者才能活几年，付不起这个成本。公元前202年，这是西方战史上很著名的一次会战，扎马会战。当时西庇阿率军进攻迦太基，这个时候迦太基没有多少看家的部队了，赶快让汉尼拔回来。汉尼拔带回来的部队就不多，因为汉尼拔的部队大部分是雇佣兵，他在这个意大利半岛上待了15年，用的部队大部分都是雇佣兵，你把他们带走，带回去迦太基，他这些人不干呢，他只能率他1万多人的老部队，主要是西班牙人，占领罗马港口，夺了罗马的战船，回到了这个迦太基本土，
到了本土之后赶快招募新兵啊，由这10000人扩充到4万多人，但是大部分都是新兵，而且有了80头战象。扎马会战的时候双方都是4万人，但是呢汉尼拔只有10000来人是老士兵，剩下都是新兵。虽然有80头战象，就像刚才卢老师讲的，这个战象需要长时间训练的，要磨合，要磨合。嗯，这80头战象大部分都没经过很好的训练，也是新兵。新士兵是新象，新象上阵就出个问题了。看起来迦太基占优势，但是罗马军队一个是他骑兵，包围了这个迦太基军队。另一个呢，经过这么多年的交战呢，罗马人也摸索出了对付你象兵的办法。所以说呢，这个迦太基的这个战象冲向罗马军队之后，罗马军队就那个发出非常刺耳的那种这个吹的那种喇叭什么叫声，再加上来讲呢，他又有一套这个扔标枪砍象鼻子，砍象鼻，这时候那个战象受了惊之后，扭头向后跑。这些迦太基新御手驾驭不住，结果最后把自己的阵势冲乱了。扎马一战，迦太基军队失败的两大原因。第一个，战象反戈冲进自己的阵势；第二个，遭受骑兵的包围，所以4万军队基本崩溃。从此之后，迦太基完了，一蹶不振。尽管说当时迦太基的战象部队最后全军覆没了，但是他在历史上还是留下了痕迹。留下什么痕迹呢？就是我们看到现在苏联军队冲锋的时候，后来大喊“乌拉”，这个“乌拉”是从哪里来的呢？我们经过考证呢，它实际上是来自于罗马军队最初的作战的口号。就罗马军队在作战的时候，他是模仿野象的叫声，就是哇哇这样的声音。那么当时沙俄帝国呢，其实对罗马非常崇拜，所以他呢继承了两个词，一个词呢就是沙皇，沙皇就是 Caesar， 那么这是凯撒，凯撒的词。那么第二个呢就继承了他们在作战的时候呼喊的这个声音，这哇这个声音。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在今天还可以找到当年战象的这么一点点历史。大象啊，虽然在这个商代以后就逐渐退出了中国的这个战争舞台，但是中国一些封建王朝为了显示自己的威风，其实他也用过大象当仪仗队，而且持续了好几个朝代。他就从这个战争工具变化为这个礼仪工具。比如说唐朝的时候，当时是四夷宾服啊，因为长安这个地方不产大象，就是南方的这些部落贡献了大象。唐玄宗啊很喜欢大象，他每次举行仪式的时候啊，有大象啊在旁边啊护卫，而且呢，唐玄宗往那一坐，大象跪下来，那经过驯化的了，然后拿象鼻子把这个酒杯，然后贡献给唐玄宗，唐玄宗拿了之后，然后来讲很高兴，然后还有奖赏大象一点食物，旁边人看了都很敬佩呀。这个大唐威仪不但是四海宾服，百兽臣服，你看大象都来跪在他面前。韩露山在旁边一看呢，看得非常羡慕，哎呀，这个大象还拜唐天子。后来安禄山叛乱嘛，安禄山也进了洛阳和这个长安之后，他把这个唐玄宗这些象啊就俘虏去了。结果安禄山呢在洛阳，然后把这些这个少数民族的部落酋长遭遇在一块儿，显摆一下，显摆一下，说我现在当了大宴天子，然后这大象跪下来，然后呢向我磕头。大象认识人的，就是让大象跪，大象不跪，不跪就是那些象奴嘛，因为他也是把唐朝的象奴俘来，然后拿鞭子这个抽他们，然后那个大象没办法跪了，然后把酒杯子放在那个大象的鼻子上，让大象呢献给这个安禄山。没有，大象一看这长得不对呀，这个大胖子不像是那个唐玄宗啊。结果那个酒杯端上之后，大象鼻子一抖，这个阿鲁山一身酒。结果周围那些部落酋长个个是掩口而笑，这阿鲁山大失威风，大怒下令把这大象处死。后来到了宋朝，到了明朝，一直朝廷是有大象的。到明朝的时候呢，还是有这样一只大象的仪仗兵，那么是由谁来指挥的呢？很奇怪，是由当时一支特务部队来指挥的，就是锦衣卫。大象是归锦衣卫管理的，每当皇帝出巡的时候，就由锦衣卫牵着大象走在皇帝车辇的前面。当然我们现在也看到了，就是皇帝如果是让大象给递个杯子之类的呢，看起来好像很威风，但是有时候大象有脾气会惹事儿。那么这支仪仗兵的消失也跟此有关。到了清朝光绪年间的时候，有一头大象突然发了疯，
他们说是发了疯，估计就是当时不听管教了，那么冲出这个午门跑出去了。跑出去以后见到一个太监正好挡在路上，卷起这个太监来啪就扔到了墙上，达到什么效果呢？直接把这个太监钉在墙上。那么这样子的话呢，大家大吃一惊，就觉得这个大象当做礼仪工具呢也不是太有风险了，不太可靠。可能由于南方给供象的地方也比较少了，这个大象的脾气不好掌握，于是从光绪年间我们这个大象仪仗兵呢才逐渐从中国消失了。实际上中国民间也很喜欢象，因为从中国字的一个谐音来看呢，吉象吉象啊，它象征的吉利，讨个彩头。那么从这个意义上来说啊，大象退出战争舞台，真正的走向民间，走向动物园，啊，那么现在我们更讲究呢，让动物回归天性，回归到大自然，这才是大象最好的归宿。战象作为一种威力巨大的武器，在人类历史上发挥了重要作用。进入热兵器时代后，面对强大的火力，战象逐渐退出历史舞台，但是动物从军的热潮并没有因此而消退。事实上，从古到今，在战争中大显身手的动物并不仅仅是马、牛、大象这几种。那么还有哪些动物曾经在战争舞台上亮相过呢？利用动物来克敌制胜啊，实际上战史上例子就非常的多。不但有这么大的动物，也有小动物，比如说今年是狗年，哎，狗年，狗也参与过激烈的战争。狗是人类非常忠实的朋友，狗是由狼驯化来的，就是在这个差不多10000年前吧，人类抓着这些小狼崽儿，把它逐渐驯养，变成这个看家的伙伴，就是狗了。可以说，狗参军的历史啊，同人类战争基本上同步的。在古代战争中间，狗它随着人，有可以当护主的作用。另外有时候来讲，当这个放哨的哨兵，巡逻也可以。巡逻也可以。而且呢，在一次大战、二次大战中间，就大量的军犬，就是经过特殊训练的这个狗，在战争中间呢，它主要起一个侦察、警卫这些作用。我总觉得呀，狗这个动物啊，非常的神奇。你看它对人的感情非常的热情，你看一个狗看到主人回来，那个尾巴就拼命的摇，不知道怎么表达它的那种喜欢。这是大自然赐给人类的最好的一个礼物之一。但是呢，在二战中也出现这样的情况，就让狗啊作为冲锋陷阵的炮灰。现在可能爱动物的一些这个观众朋友看了以后可能感到不忍，但是实际上在当时残酷的战争环境下，使得苏军呢不得不想出这种办法来。应该这么说，当时这个狗呢，它已经从一个动物上升到反法西斯英雄了。那么这个当时是怎么回事呢？就是我们看到历史记载呢，苏军在和德军作战的时候，发现德军的坦克部队非常的凶猛，德军呢使用的闪电战，它的装甲部队是其主力部队，所以呢打掉它的装甲部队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战斗使命。而发现它的装甲部队什么地方是弱点呢？所有的坦克都是前面装甲后，最弱的就是底部。但是怎么能从底部对它发动进攻呢？苏军中的聪明人就想到了用军犬来完成这个任务。1941年秋天，就莫斯科当时危机了，苏联当时这个驯养军犬的部队啊，就提出一个招儿，用军犬炸坦克，能够对付德军的坦克，而且呢，坦克是机动的。当时苏军的火炮瞄准坦克，有时候来讲，你刚这个炮镜瞄准之后，它马上跑掉了。说当时的命中率是比较低的，因此呢，用这个狗它可以追着坦克跑嘛。于是呢，当时这个苏军军犬队提出一个主意，用军犬来对付坦克。于是呢，马上在后方，当时调了上千只军犬进行训练，怎么让它去炸坦克呢？当时有人认为嘛，最好的办法就是食物引诱，条件反射。让这个狗啊饿个1-2天，在坦克的履带边上啊绑上食物，这样的话呢，坦克一行驶的时候，然后把这个狗放出去，它就追着这个履带追上去咬这个食物。这个时候来讲呢，尝到甜头了。在战场上呢，它发现那个履带就可以冲上去，咬那个履带。它养成个条件反射，一看到那个坦克来了，觉得送饭来了。送饭来了吗？这个狗身上又绑着炸药，所以它一咬的时候，履带把它压住。
一压之后，那个炸药上雷管就引爆了，就牺牲狗来炸坦克。在1942年年初这个冬季反攻中间，苏军开始使用这个狗炸弹对付德军坦克起了一定作用。但一开始也有问题，一开始苏军发现不对啊，说那个狗看到德军坦克来开始跑出去了，跑了以后又回来了，为什么？苏军的坦克跟德军坦克不一样，他们看惯了苏军的坦克，觉得嘿，那不是我的送餐车，我的送餐车在后面的。再有一个问题什么呢？苏军坦克是使用柴油的，德国因为它大部分是人造汽油，它是汽油的，味道不一样。嗯，所以说这个狗它有条件反射，它这个冲向德军坦克，发现那味儿不对。嗯，样子也不对，味道也不对。狗的这个嗅觉很灵，发现这不对头，有的狗就跑过来了。战场同时有苏军坦克，还出现了把苏军坦克炸了的情况。当时统计嘛，就是在战场上苏军这个反坦克犬，就是炸毁德军坦克履带大概有300多辆。但是严格来讲，坦克履带被炸断之后，它过一段时间可以修复的，它不可能使坦克整个车辆受损，但是毕竟能够迟滞敌人。战争中首次大规模使用军犬是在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德国、意大利、比利时、英国、法国等国的军队都编有军犬勤务部队，其中德军用了30000头军犬，法军使用了20000头军犬。第二次世界大战中，军犬使用达至顶峰，同盟国和轴心国总共使用了250000头军犬。在人类的战争史上，军犬票销悍勇，也曾立下了许多奇功。那么在战争之中呢，既然可以用狗来炸坦克，那么也可以用狗来干其他的事情。甚至有人呢会想到用别人的狗来对付自己的敌人，比如说日本当年呢就曾经在侵华战争之中想到过用中国的狗来对付中国的八路军。在日军的华北驻屯军第二联队战史里面有此记录，他的联队长叫做宫崎武之。这支日军部队呢大概有3000多人，他的主要的任务是防卫津浦线北段这条铁路线。那么我们八路军作战呢，经常是要对铁路线发起攻击，神出鬼没是吧？机动灵活，他防不胜防。他防不胜防，开始的时候他是用日军来防3000多人这么长铁道线，防不过来。他又召集了当地的保长等等，找这个中国人来防。这些中国人都是帮助八路军的。他发现这个也不行，这个日军的联队长叫宫崎武之大佐，自认为头脑很灵活。他想起日本人呢有一句谚语叫做“一犬吠而万犬从”。意思就是在日本那边呢，就是一个狗开始叫的时候，别的狗就都跟着叫。这是生活常识了。其实这个事情好像在我们八路军作战的时候也有这样的说法，就是为了避免出现这种情况呢，在华北地区当时有个打狗运动，就是把狗都打掉了，这样我们的部队从村子里走的时候，它的狗不叫，避免惊动敌人。但是这样的运动一做呢，宫崎武之这个主意就要出问题了。他想弄很多狗放在这个铁道线两边，对八路军的这个就是破袭人员进行攻击，同时呢。这狗一旦发现八路军的人员，他鼻子嗅觉灵啊，比鬼子兵还灵。发现八路军有一叫，别的狗也开始叫。那么日军马上朝这个点出发，跟八路军作战。他是这么想的。问题是现在已经经过八路军的打狗运动，这一带没有那么多狗啊。那日本鬼子当时很凶啊，强迫当地的保长、乡长，你们必须叫多少多少只狗过来，而且日本兵亲自出去抓狗。那么就造成什么情况呢？就是到了山上去抓野狗，而当时的这个野狗里面有1/3是疯狗。日本人不知道这个情况，我们最开始注意到这个现象，也是在突然发现，在日军的资料里面出现了大量的狂犬病患者。我想，怎么会出现这么多日本人得狂犬病呢？难道说他们当时专门去斗疯狗，还是说有一个日本兵得了狂犬病，他去咬了别的日本兵？这个也不会咬那么多嘛。可能在抓狗的时候有被咬伤的，哎，在管理狗的时候被咬伤的都有，所以他是付出了重大的代价，才摆了这么一条万狗大阵来对付八路军。但是这条万狗大战呢，后来我们发现存在的时间不长，原因是什么呢？狗只能辨别出来人了，它辨别不出来的是八路军、伪军还有鬼子的友邻部队，它都叫就失去警戒意义了，因为你不可能在这种情况下警报长鸣。最后一个月不得不把这个万狗大战给解散了。在战争史上，人与动物往往有不解之缘。战争中间，人类使用动物主要是将它作为运输工具。但是这一集中间我们讲到这个动物直接作为作战武器，也有成功的，也有失败的。
动物作为人类的战争工具，无论它在战场上表现如何，是胜是败，其实它都是人类智慧在较量。因此呢，我们可以说，在人类使用动物作战时，人只有人才是战争的决定性因素。古今军队的图腾为何偏爱凶猛的动物？二战时中国天空飞翔的是鲨鱼还是猛虎？白虎团与北极熊遭遇了怎样的败局？黑猫与黑色蝙蝠上演了怎样的悲剧？解读动物为何作为象征，讲述标志背后胜败荣辱。敬请关注徐燕、萨苏、卢勇，下期为您讲述《特殊的兵：战争中的动物四》。